王品集团旗下时尚餐饮品牌响鸭，经典招牌片皮烤鸭，酥香鸭皮，鲜甜肉质，让响鸭品牌一推出就成为饕客的最爱。这时尚新品牌成功的秘诀，除了团队和主厨研发的用心，更重要的是内场人员掌厨功力，从员工餐就开始扎根。超澎湃员工餐上桌，中西美食全都在这里，每盘好滋味都是出自员工之手。有时候会说，哎，主厨，我想学麻婆豆腐，对，那你可以教我吗？要做饭菜的时候，师傅就会在旁边去教他，对吧？所以我们常常外场的同仁就会觉得很有口福。不但精进了厨艺技巧，精致的员工餐更是响鸭同仁保持对工作热情的重要活力来源。响鸭承袭王品集团以人为本的精神，因此福利当然不止公餐。为了让员工好好充电，这里每年的员工旅游更是精彩可期。那我今年就是参加去土耳其，对啊，因为土耳其你就会觉得公司可能没有举办这个地方，你可能就是不会想到要去这个国家。可是因为公司举办了，所以就是你可以有这样子的体验跟经验。我没有出过国，也是因为加入这个王品集团之后才开始有这样子可以去出国旅游的机会。我贴着皮跟肉的中间一刀划过来，那你的皮会比较完整。我们都有就是要去上课的一个课程，除了我们在门店的学习以外，就是会透过就是回到总公司去上课，那可以就是建立我们更多的一个系统的一个架构。教学上面啊，我们一定会有就是训练师的一个就是方式，包含主厨这边也都是一定会亲自的下去带着就是同仁去做一个教学跟练习，还有示范。就像我的兄弟姐妹或者是表弟表妹都会问说，在那个王品打工的福利会不会跟其他来说会不会比较好一点？那我都会跟他们去做分析，对他们都已经有些已经对有在其他。兼具成长及休闲双向福利，响鸭提供同仁优质的工作环境，凝聚员工向心力，因此造就超水准的服务品质。这也是王品集团始终稳坐餐饮龙头的不败秘籍。公司的福利其实都是以同仁为出发点，在做一个安排。我觉得这一块上面，就是让同仁觉得今天来到响鸭上班，他都可以很安心。